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？什么动静？哎，这这，你快走，你快走！方言，方言，把他扶起来！方言，我了。方言，方言，我是方言。方言，从小就得了一种怪病。方言，醒只要受到惊吓，我就会变得像梦游一样，十几个小时才能醒过来。就这样成了大家眼中的怪人，被嘲笑，被孤立。 童话里受了诅咒的公主，总会等到她命中注定的王子来解救。我的命中注定会出现吗？莫言，你在这等我，我回去拿把伞。别动啊！有时候，我觉得自己跟睡美人一样，也受了诅咒。 多希望也有个王子能够出现，唤醒我，告诉我，这十多年的经历，只是一场噩梦而已。 去。 对治病这件事情，燃起了一点点的希望，现实总会让我跌回深渊。治病，解脱，难道真的不应该再抱有任何的期待？ 是谁的？ 说，我犯病后被一个人抱了一会儿，然后就醒了。怎么会这样？难道病情真的好转了？是不是跟抱我的这个人有关系？啊？这个人是谁呢？哎，对，崔医生，他之前不是半天都醒不过来吗？这次就几分钟。哎，对对对，就几分钟他就醒了。哎，行行谢谢崔医生，啊，谢谢啊，拜拜。 我的病真的有救？真的，你之前哪次那么快醒过来？而且崔医生他都说了，你的病有好转。嗯、哎，你还别说，啊，在人怀里睡了一下，病就好了。我看呀，你是找到你的那个命中注定。不会吧？喂，你妈呢？ 刚才那姑娘，我是不是在哪见过、啊？大哥，你行不行啊？人已经交给保安处了，你不就抱人家姑娘一下，怎么还跟这儿琢磨呢？说正事。嗯，那个十一现在啊是这么一个情况，他微博最近呢注册了一个小号，唯一关注的用户是一个叫音酱的用户。哎，你说这音酱是何方神圣？ 能让十一偷偷的注册小号，专门关注他，有点意思。尽快给我印件所有资料，越快越好。啊！嗯、哎，干嘛去、啊？哎，你要是求十一参演水镜的话，你最好带点东西啊，别空着手，是吧？什么叫求？这叫等价交换。嗯，等价交换。哎，你，哎。 不过这话说回来，抱你那人谁啊？大明星十一参加水晶发布，方言，你过来看一下。哎，我看到那个人的背影，穿的就是这套衣服。这个人不是十一吗？方言被十一抱了。 然后方言的病就好了，哎，不会这么巧吧？我的天哪！怎么可能？哈哈哈，怎么不可能？你看这身材，看这气质，不是十一是谁啊？就是。我觉得咱们应该先见到十一，再做下一步打算。方言，嗯，你不是有一个什么那个微博小号叫鹰将，是吧？ 你就直接给他发私信，问他需不需要电影配音演员。嗯，就用工作的口气，非常的完美、合理、正当，是不是？这个有道理啊。Yes。嗯嗯嗯。别弄了，真是。嗯。这个方法真的可以。别看我、啊，不可能。你呢，就在这儿好好想想怎么给他发私信的事儿。 美玲，拿着我衣服。好嘞。哦，千万不要偷懒，好好做功课，回来我检查。嗯。方岩，这次就是找到你命中注定的解药，加油！拜拜。乱说什么呀？ 赶紧把银匠给我签下来。 幽暗的林中，我追寻着光。是否那束光就是我的命中注定？我将期待深藏心中。第一次，我们相遇了，是偶然吧？第二次，我们又相遇了，是必然吧？ 第三次，若再相遇，那一定就是命中注定。这场雨淋湿谁的发，才能让梦停下？ 叶大，你要不要进我家店逛逛？顺便躲躲雨。好，走。给我吧。嗯、请进。随便看看，有需要叫我。 好。 你有什么需要我帮你推荐的吗？好、啊，你喜欢十一吗？这张专辑是十一发行的第一张专辑，曲风跟现在有很大的不同。嗯，而且他当时的创作背景也比较独特。只要不是十一，都可以。啊，你不喜欢十一啊？嗯。有没有带旁白的音乐？ 有啊，当然有啊。你最喜欢哪张？我最喜欢的专辑是这张，这张专辑的主打歌《命中注定》是男生唱歌，女生旁白，女生的声音特别的好听，和男生的旋律搭配在一起，简直就是神仙打架。命中注定？怎么，你不相信？ 任何事情都是有因果的，是原因决定了结果，是选择决定了今天的局面。我从来不相信命运。但是很多的事情它就是没有原因的呀！不可能。那你此时此刻出现在我家店是有原因的吗？当然。那这条街那么多家店，你偏偏出现在我们家店，不就是命中注定吗？ 我从公司回家的路线上一共有五家唱片店，而我平均最多每两个月会有一次想要买唱片或者听唱片的时候，就是说我每两个月有百分之二十的概率进一次这家唱片店。如果把时间拉长到两年，我就有百分之九十四的概率进一次这家唱片店。这没什么特别的，听懂了吗？我没听懂，而且没意思呀。但是我觉得你此时此刻出现在这里，这就是命中注定呀、啊。 你为什么就一定要让我相信命中注定呢？你不开心的时候，你想到这些都是注定的，你不会觉得那么难过；但是你想到或许注定会有好的事情发生，你就会觉得很愉快啊！你跟我来。 这样，我们数从这里经过的人，数到十之前，如果有一对情侣出现，你就要相信命中注定这件事儿，好吗？为什么要我给你打这个赌呢？因为如果你赢了的话，我就把这张唱片送给你。那我们开始吧。一，二。 你干什么？你说的是数到眼前的十。这一刻全世界 张唱片送给你吧，不用了。按你的说法，是我输了。啊？你这个是要送人吗？我可以帮你包装一下的。可以啊。你等一下，给你，等我一下。 包装纸。